打呼其实不算是一种病，不会痛也不会传染，更发生的不知不觉，那是因为受害的人往往都是枕边人。那个狗的声音哦，就像那个猪在叫一样，哇，真的实在是受不了。有时候会被自己打呼声吓醒，就起来啊。根据台湾睡眠医学会统计，全台大约有70%的人睡觉都会打呼，每10个成年男性就有9个，比例相当高。夫妻同房，呼呼大睡，却因为打呼闹到打官司。43岁的吴姓妇人前年结婚，但因为老公常常打呼实在太大声了，所以拿起手机拍下老公睡觉的照片，还有录下长达47秒的影片。随后，吴姓妇人传给老公看，想跟他讨论打呼很大声的这件事情，但没有想到她老公气炸了，他告老婆侵害她的隐私，而检方也依照妨碍秘密罪嫌起诉吴姓妇人。